电影《蚁人2》已经在北美地区上映了，国内的上映日期尚未确定，有确定的消息后，漫威粉会及时跟大家分享。对于初入漫威坑的粉丝来说，直接欣赏《蚁人2》黄蜂女现身肯定会有一些压力，那么今天就为大家推荐五部必看的漫威电影，希望对漫威新手有所帮助。一、蚁人一漫威电影。蚁人一很好的交代了各个角色的关系，这包括皮姆博士、皮姆博士的妻子、蚁人斯科特朗、二代黄蜂女。另外，蚁人一提到的皮姆粒子也是贯穿后续漫威电影的重要技术。二、美国队长三，内战蚁人二的故事发生在美国队长三之后，剧情紧密相连，因为蚁人在内战中支持美国队长违反了超级英雄注册法案，所以事后被政府监管软禁在家里。还有蚁人首次在美国队长三里变成巨大化蚁人，这个桥段还会在蚁人二出现。三、复仇者联盟三无限战争。蚁人二承接了美国队长三和复仇者联盟三，也很好的解释了蚁人为什么没有参加无限战争，至于具体情节这里就不剧透了。四、美国队长二。冬兵看这部漫威电影的原因主要是为了理解神盾局的解体，因为神盾局的解体是漫威电影宇宙的大事件，同时也对各位神盾局特工产生了很深远的影响。蚁人二中的皮姆博士和格利亚都曾经跟神盾局有关系，所以有必要了解一下神盾局的历史。五、美国队长一。对于这部漫威电影，虽然跟蚁人二关系没有那么大，但是这部电影仍然为神盾局的建立提供了相关的背景介绍。卡特特工和霍华德斯塔克钢铁侠的父亲算是神盾局的创始人，在蚁人一的开头能看到卡特跟皮姆博士是很熟悉的同事。以上就是蚁人二上映之前必看的五部漫威电影，忘记相关情节的朋友赶紧热补一下吧。